望灼烧心痕，磨沉沦，念你掌心于碗盘，黄昏，深爱暮色生，根植一瞬，人泪痕。天地多辽远，熬不过时间。迷失在谎言里，寻觅着你，哪怕荒无边际，可否相离？黑夜中我回望，绝望里，也就像一滴泪怎会聚散为你？你我多年，此情不灭，是你不见。你说呢，丞相大人？这人我该杀吗？陛下，刺杀大皇子按律当斩，老臣也相信大皇子不会无中生有。既然此人已认罪，想必脱不了干系。你说的如此轻巧，他可是你的义子啊！他只不过是我庄家一个外门子侄，我收他为义子，只是不想晚年无人送终。奈何义子归义子，如果他把老臣当父亲，他就不会背着老臣做这大逆不道之事。陛下，老臣教子无方，老臣罪该万死。既然丞相大人都如此说，看来本皇子并没有滥杀无辜，还是皇后娘娘有先见之明。5月初5是个好日子，二弟成年，国之幸事，而我也抓到了平陵一战的奸细，总算能给父皇一个交代。二皇子求见。儿臣已受冠礼，按照礼制，特来给母后请安。快先起来，冠礼这么快就结束了？皇兄回来了，他说有要事要跟父皇商量，于是我就提前回来了。什么重要的事儿，也不该搅了你的冠礼呀。皇兄说了，说他日后呀会补偿我的。都下去吧。是。来，今日你冠礼，母后为你备了一份礼物。这本册子记载着所有文武百官的信息，哪些深受你父皇信任，哪些与庄家有些渊源，哪些需你日后倾家走动，母后都没人详细的记下了。如今你已长大成人，日后要竭尽全力替你父皇分忧解难。替父皇分忧解难，有皇兄就够了。儿臣只想好好练剑，日后呢，也想成为像皇兄那样骁勇善战的大英雄。母亲，你看，这个可
是皇兄送给我的冠礼。一把剑就将你哄得团团转了，和你说过多少次了？你皇兄心思深沉，和你又并非亲兄弟，你万不可与他走得太近。皇兄不是那样的人，他骁勇善战，而且呢，行事又光明磊落，是儿臣心目中的大英雄。母后跟你说这些，可都是为了你好。你与大皇子绝非一路人，他待你越好，你越要小心提防，明白吗？儿臣知道了。母亲要是没别的什么事儿的话，儿臣先去练剑了。哎，非要在你皇帝即冠之日血溅朝堂，你到底存的是什么心思？把即冠之礼定在5月初5，皇后娘娘存的又是什么心思？儿臣从来就不求父皇偏袒，但凡事都应该讲个理字。奸臣要害皇子，父皇不怒；皇子杀了奸臣，父皇却要怪罪。你还要在朕面前诡辩？既然父皇要怪罪，那我看不如这样。你现在就可以将我一剑当胸刺穿，让我去给他们庄家人偿命，可好？行了，你这个样子成何体统？我看你这些年在外面横行惯了，在朕面前也不知收敛。儿臣从小就是这样的秉性。朕看你有伤在身，暂不与你计较。那儿臣可以走了吗？晚上还有宴席，你可以露上一面，再回去休息。改日吧。你皇帝一直嚷着要与你多亲近，你若不露面，他定会失望。改日我定会补偿，只是今日不行，我还要回去见我的母亲。母恩难报，还请陛下应允。平陵一战，你立下大功，身为锦绣的功臣却落得如此下场，你的遭遇不会是意外。锦绣之中有人要杀你，谁要杀你？为何杀你？你现在11又重伤与废物无异，若要顽抗，伤的只会是你自己。我不杀你，并非我仁慈，只是希望你能心甘情愿。你难道不想知道山崖上是谁射伤了你，谁要取你性命？他说的对，眼下顽抗毫无意义，只有活着才能查出真相。或许我可以利用他，可他到底想干什么？究竟是谁要杀我？为何要杀我？殿下，让开！我要见我母后。皇后娘娘，我们抓到的锦绣细作供出，你也是同谋之人。你的贴身宫女也指证你曾经密会锦绣人。你算什么东西？我和凤平城说话，轮不到你开口。护驾！
皇，母后呢？你母后，母后睡着了。元妃，夕阳和歌儿就交由你来抚养吧。是，陛下。我和夕阳只有一个母后，我不要她来抚养。从今以后，她就是你们的母后。哎，殿下，殿下您真是料事如神啊！锦绣那边果然大肆搜寻傅一笑的下落。探子回报说，锦绣那边放出来消息，副都尉失足坠崖，生死未卜。镇南王下境时，数10日内连下3道命令，这不找到人不罢休了啊！怎么了，殿下？他的身份不要向任何人透露。是，这我都吩咐下去了。但您真要把他留在身边，一个敌国女将，咱这不养虎为患吗？我现在一想起在平陵咱们牺牲的兄弟们，我恨不得一刀捅死他。从即日起，他不再是敌人，你们非但不能伤他，还要以礼相待。我知道，把敌人变成朋友是一件很难的事，但难也要克服，这是军令。殿下，您先前说过，平陵一战绝非我们想象中那么简单。我们需要傅一笑给我们解开谜题，可这谜题他什么时候才能解开啊？待他答应与我合作，便会知晓。叔父，他凤随哥分明毫无证据，就肆意将何帝当街砍了头颅。您在朝堂之上，不为何帝辩解半分，任由他凤随哥草菅人命。叔父，难道我们真的就拿他凤随哥没有丝毫办法了吗？啊！何帝死的冤都是我的错，我若当日去阻拦他，不让他去派人行刺，就不会有今日之祸了。行刺之事乃他一人所为，你知晓之时，他安排的刺客早已上路，就算你想阻拦，也来不及。莫非叔父早就知晓何帝的行动了？他在我身边这么多年，想做什么我会不清楚，我只是没想到凤随哥无法无天，这笔血债我迟早会讨。侄儿愿尽心尽力，为叔父效犬马之劳。你莫要以为除掉凤随哥只是为了夺嫡争权，我如今是一国之相，早已权倾朝野，争权对我而言没那么重要。我所做的一切，只是想让某些人看到天理昭昭，报应不爽。
我听说你受伤了，你伤在哪儿了？伤得重吗？打了败仗，我要不说我受伤，回来不得挨罚呀？你又骗人！你尝尝好不好吃？哎，我们去找一个地方喝杯茶，慢慢聊吧。走。你小心一会儿晚膳用不进去，皇后娘娘可是要起疑的。我就说脾胃不适，词儿我都想好。平日在宫里什么都不能做，走快了嬷嬷说公主要稳重，吃快了嬷嬷说公主要注意仪态，我连睡觉了嬷嬷都说公主金枝玉叶，不可呼吸沉重。我都睡着了，我怎么知道自己呼吸沉重不沉重啊？呼吸沉重，那不就是打呼了？那你可要小心了，小心以后的驸马嫌弃你睡觉打呼。你好了，若是以后的驸马敢欺负你，你来跟我说，我替你出气。这是受委屈了？谁欺负你了？告诉我，我定不饶他。皇兄难道就没有委屈吗？生在皇家，谁还能没有委屈呢？我现在真怀念我小时候，每天都无忧无虑的，总觉得自己是这个世上最幸福、最快乐的人。可越长大，我越发现，曾经得到的一切都是要付出代价的。所谓公主，除了性命是自己的，所有的一切都是皇室的，是肃杀的。他们每个人都对我很恭敬，却没有一个人真正关心我在想什么。我知道，这就是责任。生在皇家，每一个人都有自己应尽的责任。可我只想为自己活一次，哪怕只有一次。皇兄，这些话我只能跟你说，你不会觉得厌烦吧？傻丫头，我是你兄长，烦不也得听着？那你是我的兄长。但这是我的打，不许动，不许动！哎，疼啊！没事吧？啊！好了，你说的对，生在皇家谁没有委屈呢？但是我常年征战在外，拼命立下战功，就是为了让你少受委屈。你放心。你说的话，皇兄都记在心里。行了，都下去吧。是。和儿虽是义子，但他毕竟姓庄。这个凤随哥竟如此猖狂，胆敢当众取他性命。事已至此，多说无益，只是可惜和儿。他长相到底跟景恒有几分相似，没想到也没能活过而立之年。承阳籍贯之力，他却血溅朝堂，看来
他是要对庄家出手了。他已经不是15年前只知道痛哭流涕的小孩。你又何必为了一时的痛快，将城阳的冠礼安排在5月初5呢？当初您就应该听我的，一早除了那个凤随哥，现在就不会发生这样的事情。一个年幼的皇子掀不起什么风浪来。如果一个年幼的皇子在宫中暴毙，难道陛下不会怀疑到我和你的头上？哇，二皇子的剑术又长进了不少呢。多亏了皇兄送我的宝剑。如果没有多年的隐忍，又怎会有今日的城阳？所以，不能急。凤随哥是嫡长子，眼下又到了适婚的年纪，等他大婚生子，封王只是时间的问题。外加他的赫赫战功，所以你就认为他是最佳人选？凤随哥不死，城阳如何才能登上皇位？女儿愿一切听凭父亲的安排，但眼下我们不能再等了。锦绣和亲国书很快送到，你准备准备，让夕阳出嫁吧。父亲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之前的事与你无关，不必多问。娘娘万福金安，老臣告退。随哥，你把我关在此处，到底想干什么？看来恢复的不错，有力气了。回答我。我留你一条命，让你在这儿，不是让你养好了伤，对我喊打喊杀的。我说过，我什么都不记得，不必在我身上白费力气。既然记不起，那就不记了。好歹还有一身武艺，死了多可惜。我左手已废，这不都能扔砚台了吗？够了，你这条胳膊会找人给你治好。不需要。我这里不是善堂，留你一命自然有我的条件。终于说到关键的了，什么条件？从今往后，鞍前马后为我所用。做梦！愿意为我所用则生。不愿意为我所用则死。我看你好像也没什么其他选择。傅一笑，你这房间里虽然没有兵器，但有的是尖锐之物。你若真的一心求死，有大把机会。可你非但没有寻死，反而在这等我，就说明你已经想清楚了。你唯有借助我的力量与我寻求合作，才有机会查明真相。你想合作，总得备一些好酒好菜吧？你为何如此关心是谁要杀我？这事儿怎么想，好像都跟你没关系吧？你若是不说实话，就是没有诚意。我的敌人暗通锦绣，设计陷害我，而通敌之人很可能就是锦绣之中要杀你的人。我想通过你找出那人通敌的线索，挖出证据，扳倒他，杀了他。进城之时，你也亲眼目睹了，在肃杀有人要杀我，有人想要将我置于死地，而你在外征战立下赫赫战功，却被自己人背刺，我又何尝不是？你我之间本就该同病相怜。明白了，你是想利用我，借刀杀人。我凭什么帮你啊？不能叫帮，也不能叫借刀杀人，应该叫做各取所需。是吗？说说看。你的左手废了，就算此刻你找出谁要杀你，你一人也敌不过。
更何况你眼下失忆，全然没有线索，哪怕要杀案的人此刻就站在你面前，你恐怕也难分敌友。而我，有人手，有能力，你大可以利用我。你尽管说你自己的想法，用不着像是替我考虑。我替你考虑完了，你不就不用费心思了？你可别忘了，咱俩是仇家，你就不想报仇了吗？你若答应合作，先前的恩怨一笔勾销，从此不提。如此说来，我好像没有什么拒绝你的理由。那就预祝我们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之前的账你一笔勾销了，我可没有。合作归合作，咱俩之间的账还是要算一算。殿下，殿下，让开，放我们出去。飞霄，你把殿下给我松开！让他们退下。退下。殿下，退下。飞霄，你要敢伤到我们殿下半根汗毛，老子把你……都退下，不许跟来。殿下，你倒是沉得住气了。你这样大张旗鼓地把我绑走，不怕引来杀身之祸？这里可是肃杀，谁先死还不一定。你来驾车。殿下，追！你干什么？殿下不许。会事儿，你看看。依照姑娘醉翁之意不在酒啊！闭嘴！打听到了吗？他没死，真的？那他现在在哪儿啊？好像被带到玉京去了。我就说这锦绣和肃杀之间就没有秦伯打听不到的事儿。哎，秦伯啊，小孩啊，这怎么了？这孩子没人管管，太可怜了吧？哎，让一下，让一下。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啊？十一，快让厨房给他们准备一点清淡的粥食。好。小孩，你们从哪儿来？父母呢？我们是来找个人，不知他来没来过这儿。你们找谁？她是个女子，一身红衣，挥舞。原来他是你们的师傅。那你们是从锦绣来的？我与你素不相识，你莫要再打听什么。师傅说过，出门在外多长些心眼。我就问你一句，你愿答就答，不愿答就算了。我师傅他在哪里？这小姑娘还真有点一笑的模样。她被带去玉京了。哎，你们站住！你们要去哪儿啊？谢谢你给我们的馒头。站住！小孩，
来，来，就拿一个哪够啊？再拿几个，都是给你们的。对，一个便够，再拿就是贪心。待我们找到师傅，来日大恩定报。区区几个馒头，这有什么大恩？你们知道这儿离玉京城有多远吗？很远的，就一个馒头扛不住。那我送你们，等我。那我正好把馒头给孩子们备上。哎，我还没让你们走呢。大皇子细皮嫩肉的，拿回去做个面食，倒也不错。平陵一战，那一箭应该直接射穿帐。要杀了我，你也活不了。杀你？你好不容易落在我的手上，我岂能不好好招待你一番？你们俩跟我走，剩下人去那边。是。去。怎么样？感觉如何？对了，我刚刚数到几来着？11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11。47减11，还有好多边呢。47边，我中了你一箭，你又在药池为我服药，救我一命。我打了你47遍，现在你也已经都还给我了，我们俩两清了。你以为这就完了吗？我傅一笑也是有仇必报，恩仇都双倍奉还。傅一笑，我容忍你是因为我想跟你合作，你不要太得寸进尺了。行了，快给我松开！你说松开就松开，当时你绑我的时候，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你给我松开了吗？你把我一路胁迫至此，不全是因为泄愤，而是想引出些什么人吧？说说看，我要引出什么人？我打了这么多年仗，要是连身后跟着尾巴都不清楚，
我怎能活到现在？你推断的没错，是有人一路都在远远地跟着我们，从正面山庄一路跟到肃杀。走，走吧，走。你是想通过我的手把他们给擒住，趁我的人跟他们拼得鱼死网破的时候，你再坐收渔利，一箭双雕。不过你想过没有，这里可是肃杀，到处都是我的眼线。那些人他们就算此刻敢跟来，也只会远远看着。你的计划恐怕要落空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可以帮你把他们给抓出来。用不着。你刚刚答应合作，现在是要反悔不成？你这张脸，一半似笑，一半阴险，就像你这个人一样，亦正亦邪，让人捉摸不透。这世间，有人能真正看透你吗？你以为你能看透我吗？看来你身边的人都不怎么了解你啊。不过也对，像你这样的人，应该也没什么朋友。一小姑娘这么想看透我，好，让你看，你慢慢看。只要我的箭能射穿这儿，无需看透。同意，你我之间只需要合作就行。看透不看透的重要吗？不妨来赌一把，就赌我能成为你那个值得托付的合作者，敢吗？有何不敢？方才为什么不动手？大人说了，最好让傅一笑死在凤随哥手里。凤随哥如果说想杀他，那天在驿站就动手了，何必把他带到玉京呢？这里是肃杀，在凤随哥眼皮子底下动手，我们有且只有一次机会。要想做到一击必中，只有耐心等待。大人还说了，援兵已在路上，我们绝不可以贸然行动，否则一旦打草惊蛇，那才真正没有机会。可以合作，不过我有我的条件。说。第一，绝对不会做出伤害锦绣之事，要我背叛，除非你杀了我。好。第二，若是查出幕后之人，由我亲自审问，你不许对我有任何隐瞒。当然。第三，我若想走，随时可以，你不能阻拦。除此之外，我还会找人看好你的手伤，让你有自保之力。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咱们之前的事，两清了。干什么？急什么？还差一笔账呢。在斜阳做我的心脏，对着天地做我的翅膀。若命运不仁，也莫怪我轻狂。以为此生如孤帆流浪，却夹缝你与烽烟长相。这唱哪出啊？过来，这都抓回去！什么去看？站！别看！
笑什么？没笑啊。你分明笑了。我笑了吗？可我就是看到你笑了。没什么高兴的事，我笑什么？哎，你看你又笑。进来。你们都觉得平陵一战之所以会败，是因为傅一笑一箭将我射落。可你们想过没有，为何在我中箭后，锦绣能够在第一时间调集兵力大举反攻，并且他们是从两翼齐出，三面围剿，甚至连我大军的退兵路线他们都一清二楚。这3出关隘，锦绣在开战前就布置好了伏兵。殿下，您的意思是，锦绣一早就知道咱们会败？不可能啊！若非您身中一箭的话，当时咱们就把镇南关给攻下来了。不对，如果我们攻下镇南关，下一步就是进城。锦绣之所以能够在第一时间内调动所有兵力，就说明城中早就布满伏兵。我们如果进城，他们只需要将城门关闭，所有将士将死无葬身之地。摘下斜阳做我的心脏，对着天地做我的翅膀。若命运不仁，也莫怪我轻狂。以为此生如孤帆流浪，却恰逢你与烽烟长相。仿若一阵昙花落我眼眶。我曾如手间有光沾尽沙场，为了被谁安放，曾锐不可当，今却被你牵肠，朝思暮想。我惊觉涟漪荡漾，融开冰霜，漫在心上。你眉心的光，是我最偏爱的那一种盛放。我成全尽可原谅，天远路长，你在身旁，就不算跌倒，就能含泪将我不忘，不我惊觉涟漪荡漾，融开冰霜，漫在心上。你眉心的光，是我最偏爱的那一种盛放。我成全尽可原谅，天远路长，你在身旁，就不算跌倒，就能含泪将我不忘。我成全今生